自使者山往北110里，矗立着诡异的边春山。这里不仅是飞鸟的乐园，深山处更是生活着许多怪异上古猿类野兽，它们形态各异不一。其中有一种名叫幽的野兽，栖息在山谷桃林中，形状与猕猴相似，身上有花纹，常常发出笑声，看见人就卧倒在地。它的叫声像是在自呼其名。罡水发源于边春山，向西流入幽泽。沿水流边长有很多葱、葵、韭菜、李树，熟透的李子坠入草丛，散发发酵般的甜腥，引来许多巨大跳蚤前来觅食。从边春山再往北行200里，有座山，名叫曼莲山。山上苍茫无草木，唯有水与石，土壤的原始博弈。山中有一种叫足资的野兽，有马一样的蹄子，牛一样的尾巴，形状像猕猴，颈部长有长毛，肢体有花纹。一场冷风袭来，使得曼莲山顶寒气冷冽，峭壁上垂落着乳金白的冰凌。山顶上有一种鸬鹚鸟，不畏严寒，它们成群栖息，结队飞行，身上的毛与雌野鸡相似，它的叫声像是在自呼其名。人吃了它的肉可以治疗中风、痛风等病症。此再往北180里是单张山，整座山体寸草不生，溧水发源于此，自山体洞窟而出，向南流入罡水。山中有一种叫做猪肩的野兽，身形似豹，长着长长的尾巴，人一样的脑袋，牛一样的耳朵，它常常大声吼叫。它只有一只眼睛，常活动于山峰之巅。山中还有一种叫白的鸟，形状似野鸡，头上有花纹，长着白色的翅膀，黄色的脚。人吃了它的肉可以治疗咽喉肿痛，还可以治疗癫狂症。再往北320里是灌题山，许多巨大异兽遗骸落坠山峰，历尽沧桑，带来远古威压。山上生长着许多臭椿树和柘树，密集的树木下生长着许多诡谲花草，还有奇异的小生灵穿梭于林间觅食。灌题山山谷中有一种叫内腹的巨大野兽，形状似牛，长着白色的尾巴，脊椎骨节凸起如锯齿，历经岁月沧桑，粗糙的灰褐色皮肤上覆满青苔，它的叫声如同人在大喊。越往深山处，期间生灵越是诡谲，浓厚迷雾下尽是未知的可能。瞧，是耸丝鸟，形状似雌野鸡，长着拟人化的脸，见到人就跳跃走动，它的叫声像是在自呼其名。灌题山山下裂谷处有很多流沙，还有很多细磨刀石鞋插于流沙之上，降寒水亦发源于此，向西流入幽泽，水中有很多黑色磁石。再往北200里有座山，名叫潘后山，山下生长着许多榛树和苦树，边水发源于这座山，向南流入溧泽。山上生长着许多松柏，千年古松从岩缝中盘曲而出，松林中结出的果子给奇异的松鼠提供了大量的食物。山的南面有许多玉，
镶嵌在岩壁上。半透明的玉石内部发光的冰裂纹光线，引来一些不知名的彩色鸟，全神贯注地凝视。而山的北面则有许多铁矿石，矿产资源十分丰富。山中还有一种野兽，形状似牛，4条腿的关节部位均长着长毛，这种兽名叫牦牛。这头牦牛似乎受到了惊吓，正猝不离开，原来是它的天敌巨兽来袭。此地不宜久留，我得赶紧离开了。此在往北230里便是小仙山，山上不长草木，冬天夏天都会下雪，没有繁盛的生命痕迹。坠落的巨龙已成冰雕，辽有孤狐飞过，给这苍凉的洪荒之地带来些许点缀。离开这个无聊的地方，继续向北280里，暗红黑色连绵山脉映入眼帘，越过眼前山峰，呈4方形的大仙山矗立而出，凡人无法攀登上去。山下有很多玉矿石，山上不长草木，迷雾浓厚的山谷中有一种名叫长蛇的蛇，它身上的毛像猪毛一样，鳞甲森然如铁，每一片都刻满岁月侵蚀的裂痕，叫声像是在敲击打更用的梆子。此在往北320里便是敦烘山，山下长着许多紫草，草叶表面凝结着珍珠般的露珠。山上长着很多棕榈和楠木，古老的棕榈树与楠木交错生长，林中还生活着许多各异的鸟，其中以狮鸠鸟最为常见。它主要以松毛虫、五毒蛾、枯叶蛾等鳞翅目幼虫为食，是一种森林异鸟。山中的野兽多为牦牛，四兽多为白色，巨大独角自颅顶而出，而此山中的牦牛多为蓝色，体型巨大，异常凶猛好斗，常与四兽搏斗，争夺地盘。敦烘水发源于此山，向西流入幽泽。水中有很多红色的鲑鱼，在深处岩壁裂谷水域中还生存着诡谲的巨鱼，那些古老的基因在它们身上体现得淋漓尽致。离开敦烘山，继续再向北200里有座山，名叫少仙山，山中不长草木，有很多青色的玉石，沿着山顶悬崖峭壁而出，表面布满细密光泽的冰裂纹。山中有一种名叫亚羽的野兽，叫声像婴儿的啼哭声。它形状似牛，长着红色的身子，人一样的脸，马一样的脚，会吃人。敦水发源于少仙山，水体在玉石光泽折射下泛着青蓝幽色的辉光，向东流入雁门水，水中生活着许多江豚鱼，常年受水底发光玉矿石的影响，有些江豚鱼身上也长出了如玉矿石表面上的光点，或者发光冰裂纹，此变化让它们降低了被猎食的风险，如果是人吃了它的肉，就会被毒死。此在往北200里便到了玉法山，怀泽发源于此，向东北流入太泽，水中有很多鱼，这种鱼形状像鲤鱼，却长着鸡一样的爪子，人们吃了它的肉可以治疗猴子病。山中有一种名叫山的野兽，形状似狗，长着拟人化的脸，一看见人就会笑，擅长投掷。
这种兽行动如风快速，它只要一出现，天下就会起刮大风。再往北200里是北岳山，山上长着很多枳木、极木和木质坚硬的树木，密集的枳木与极木盘根错节。山中有一种叫朱槐的野兽，它形态似牛，长着4只脚，猪一样的耳朵，它发出的声音像大雁的鸣叫声，会吃人。朱槐水发源于此，向西流入潇水，水中有许多鱼，其中有一种鱼长着鱼的身子，却长着狗一样嘴巴和鼻子，发出的声音如婴儿的哭啼声。吃了它的肉可以治疗癫狂症。再往北180里是浑溪山，山中有很多铜和玉矿石，寸草不生。潇水发源于此，向西北流入大海。山里有一种叫肥夷的蛇，长着一个脑袋2个身子，它在哪个国家出现，哪个国家就会发生旱灾。此再往北50里是北山山，山中不长草木，却长着很多巨大的葱和韭菜，葱花引来众多各种各样的昆虫在此觅食。此山并无野兽。离开这座无聊的山，再往北100里便到了劈叉山，山里不长草木，但是却有许多马，马在此地并无草食，或许这里只是他们每日途经的休息处，不一会就会离开。瞧，马群已开始起跑。跟随马群从劈叉山往北180里，到达了北显山。此山有丰富的水资源。此时一路奔袭的马群开始驻足饮水，仙水由此处发源，向西北流入图武水。此再往北170里是低山，万米山峰之巅自迷雾而出。山中有一种名叫咬的野兽，形状似豹，脑袋上长有花纹，体型健硕，举步间给人带来威压。还有一些全身呈玄黑色的。滴水发源于此山，向东流入太泽。山中的许多白马主要以此水源为饮用水。沿溪流水中有很多龙龟，有些背甲上长有古老的金色图案，有些长有多个头，头部像龙头，笨重的身躯使得它们爬行起来显得十分缓慢。至此，总计北山一经中的山，从首座山鄯湖山起到低山止，总共25座山，距离为5490里。这些山的山神都是人面蛇身，常年盘旋于山巅之上，以便坚守整座山。祭祀这些山神的仪式为把一只雄鸡和一头猪当作祭祀用的带毛的动物，把它们和一块彩色的玉埋入地下。祭祀时不用精米。到了这里，我们已走完了北山一经的全部山系。下次我们北次2经再见。